哦，在那边哦，啊，你给他样没啊？可以的，来，赶快看。哇，好漂亮，赶快看了，开心的。好了，给我了啦。 爷爷拍就好了啦，真的要来了，你注意看就好了啦。好，再往下沿路看。看哇，瀑布哎，真好好吃哦。大冬天，对，现在都有。 这不够，我反而我录影太够。钢板，好漂亮的。哇，好像白天哦。不要吃了，丢掉好不好？下面那看得比较清楚。好了，你吃了。看不完的啦。要管吗？ 看不完了。
漂亮哦。对啊，这怎么能走哎？要花哦，漂亮哦，好漂亮哦，感觉很漂亮，对不对？对对，很漂亮。脚步见到。奶奶，要好看，赶快看，不然等一下就没有这了。是草莓吗？对对。对了，赶快看。要半个小时才会完。哇！好漂亮哦！抽烟，不错了，这角度。感觉越来越好看了。讲话都录进去了。这样对吗？这样看比较不清楚啦。这样很好看，很好看。好，看得到，看得到。弟弟站那个位置对了。好亮哦，好像那个太阳出来一样。好大灯哦！这是小乌鸡大屋了。奶奶，你看那个好像头发哦。对。哇，你看上面是什么掉下来？你看。小乌鸡大屋。哇，这是小乌鸡大屋哦。看水舞嘞，你看。太高了。好像虫哎。好可怕哦！你要泡泡。还有吗？还有。好可怕哦！对对，看起来很可怕，对不对？可是这里是不怕啦。对。漂亮。你看下面来，你看水上，你看在水里放烟火有没有？今年新的哦，以前没有在水上放。有时候觉得要。现在要在水上画的吗？对不对？对啊，就在现在在放啊，水上。放在手机上。没有在哪个角度上。有时候的话录进去啊。看他们好像在比赛哦。这个好像光圈要大一点。那还有更好看的吗？有没有很漂亮哦？对啊。哇，你看，像水舞一样，你看。
片就好了。我的天啊，有用吗？我这个也难变的。放射状就好。媒体呢？有烟有血，不干净。不舒服。上面要分开。不会啦，拿黑杆出来。离这么远。我这万一真的打到101，这么惨。不会了啦。好好看哦，好像下雨哦。哎，好像下雨。哇，好漂亮。香菇嘞。对呀。对对，来看。对呀，在前面一点点，比较看得清楚。哦，这么大，你看。哇！又有一个抓不到。哇，那个飞得最高，他是第1名。他是第2名。谁理他？哇，木头花比金刚山还高哦！哇，那个比金刚山还高了。
最后那个比较没有了，没有，你看它的这个啊，它一咬就爆掉了。弟弟来，过来，没有了。没有，没有。